兄弟们都看到了，感觉这一条会比上一条大，你就打个大。对，扛住，扛住杆子，小心发力了，又要发力了，杆子立住，顶住，顶住，我杆梢插水了，100斤有了。这条有100斤吗，兄弟们？有的话打有，没有打没有。有人说这条有100斤了，有没有100斤？这条鱼有没有100斤？顶住！我天，快嘞！这条大了，太大了，有了是吧？对，加油，往上攻，先把杆子先立起来。对，小心把人给拖下水了，再往上拔，顶住，顶住！哇，人不要被鱼拖下水，里面大的200多斤，对，扛住了，往上攻它。对，兄弟们能不能给钓手打个加油？今天钓了好几条大鱼了，非常消耗体力，能不能给钓手打波加油，兄弟们？我们今天尽快的去把鱼溜翻，去盘老板，好吗？对，往上攻，再往上攻。哇，小心钻结构了。主播去帮忙，帮忙就算无效鱼了。哇塞，快溜翻了，看到鱼了，看到鱼打，看到1米多，看到鱼没有？1米多。对，杆子立起来，小心。最后一股劲，100斤有了，有没有100斤吗，兄弟们？加油，攻住！福袋没参与，参与一下福袋。哇，加油！这用的什么钓鱼竿啊？这么牛掰！鱼竿用的金龙斩寻龙钓鱼竿。哇，我们先把鱼先拉起来，对，往后退，往称这边带，用抄网把鱼先抄起来。鱼竿是6H19钓的杆子啊。牛不牛，兄弟们？就这腰力，你们说牛不牛？牛的话打个牛，抄网准备好来，老板抄鱼，牛不牛？再次拿下一条，我的快嘞，这条就过瘾了，龙趸石斑鱼，牛不牛逼，兄弟们？这杆子牛不牛？来，鱼钩摘掉，哇塞，来拉起来上秤，兄弟们。拉起来称一下多大这条，这一条鱼我往后面走一点，75斤，回鱼2000，来吃了一口，来修它，下去就来，看到重鱼扣个1，连杆，攻住，我的乖，拔住，偶猴跑鱼，这条鱼要跑了，谁说的鱼竿99？手上鱼，不要笑，不要笑，大哥，你们先不要打99。你等他吃牢再打，待会儿他们起哄都打99，那我都下不了台了。打稳一点，吃了一口，黑漂打，这杆跑不掉了吧？还要跑，这条鱼要再跑了，扣6的，一人安排一只99。那黑漂你还能跑好用，能不能帮我做一波宣传？能的话打个能，行的话打个行。客服来。手上同款鱼竿改价99，上20只。3、2、1，改价，开抢，改了。下方购物车，主播手上同款鱼竿，现在去拍，不管你拍3.6米、6.3米、7.2米，都是99。改了没有？改过了，兄弟。拍到跟他手上用的一样吗？今天拍到的每一只品质、质量、腰力，包括颜色一模一样，不一样假1罚10，赔偿现金，就这么简。什么鱼能钓呢？拿回家100斤以内都可以钓。喜欢钓个草鱼的，钓个青鱼，钓个鲢鳙，钓个鲫鱼都能钓。鱼竿有没有售后呀？虽然说今天你们是活动价拍到的。售后我还是给你们按照原价去做售后，售后做到钓断包赔，终身免费配节带上，断竿险带上，7天无理由也给我带上，售后必须要给兄弟们做好。对，顶住，杆子6H19钓，手上用的是4.5米的，扛住了。说的这么好，倒是改价呀？改了呀？什么倒是改价？改过了。1号链接99改了，对，拔住。我拍一单钓草鱼没问题啊，都没有上车，什么没上车？上了呀，
那怎么写的500多？啊，500多抢完了，说好上20只，这直播间刚才大几千人，我不可能去亏钱上几千只呀，对不对？就没上车，没拍到玩不起。哎呀，别说玩不起了，没有抢到扣个1，客服来，你把拍到没付款的订单踢掉，再给我加20只库存。你们不要点进去看看3.6米，看看4.5米，这样是拍不到的。也不说加20只，加20秒付款时间。3、2、1，改价，开抢，改了。下方购物车，主播手上同款鱼竿，现在去拍，不管你拍3.6米、6.3米、7.2米，都是99。改了没有？改了。主播我抢到了。抢到拍到回来打个已拍，客服看一下，今天所有拍到打过已拍的都给我登记到金龙展的官网。第一，鱼竿保证官方正品发货，拍到的都跟手上一样，质量、腰力、颜色都一样，不一样假一罚10，赔偿现金。第二，鱼竿拿到手支持让您亲自下水先试钓，拿回家你先钓个7、8天，好用再留下来。还有大哥说竿子收到了，今天还钓了33斤草鱼。大哥，那你钓鱼蛮厉害的，够意思，拍了2根了，鱼也看到了，看到鱼打看到。主播用的4.5米，今天晚上新手不知道买几米，就去拍手上4.5米的，拿回家什么鱼，我们怎么钓，你拿回家你就怎么钓，我们能钓多大，你拿回家也能钓多大。1号链接拍到都是同款。超轻超硬的杆子，别人杆子吹得再好，鱼拉不起来，那都是虚的。现场真正能把大鱼拉起来，这才能叫好鱼竿，对不对，兄弟们？对的话打个对。偏远地区不包邮，兄弟，活动非常大，没付款的1号链接活动取消，拉起来上秤，拉起来上秤来。我们卖的不是5H， 别人卖5H， 我们用的是6H 的杆子，74斤。我们能钓大鱼，别人能钓吗？对不对？能钓螃皮吗？钓螃皮、钓草鱼，什么鱼是没有了吗？没有抢到的话，抢一下福袋，兄弟们，左上角发了福袋呀。今天福袋我给你们多发一点，好不好？待会儿这个福袋结束，我再给你们发一个。好的话您打个好，好不好，兄弟们？福袋一直给你们发，好的话打个好。主播鱼钩、鱼线有卖吗？小黄车里面都有，自己去看一下，我就不多做介绍了，介绍多了兄弟们嫌烦。鱼钩、鱼线、浮漂，小黄车自己去看一下。来，别急别急，兜一下来，窝子里还有大家伙，还有大鱼，还没有吃10口。等它黑漂黑下去啊，窝子里面大鱼比较多，咱们打稳一点，轻轻挑逗一下来。再逗一下，又吃了1口。别急别急，路亚竿有吗？路亚竿没有啊，兄弟先点个关注好吗？这一条钓一条100斤的，上百斤没问题，松鼠哥，看看能不能挑战成功100斤以上的，咱们拭目以待啊。福袋马上开了，没参与的点一下关注，参与一下，兄弟们。哇，攻住了，先把杆子先攻住，控住鱼竿，小心竿。哇塞，哦吼啊！这竿挂的什么饵料？鸡肉。这一竿挂的鸡肉，直接一口吃掉。有看到中鱼的，咱们打个有啊！有没有看到中鱼，兄弟们？对，顶住，先把杆子顶住。有看到中鱼打个有，杆子拔住了。我的乖，挂的鸡肉直接被一口闷掉了。对，小心杆，小心发力。杆子咱先立起来啊！对，一定要扛住它发力。这条拉力特别大，又要扎了，又要往下扎了，顶住！我天，快太大了，兄弟们！你们感觉这条是大的还是小的？一般50斤以上算大的嘛？感觉大鱼打个大，感觉小鱼打个小。哇，又发力，又发力了，拉不住，竿梢插到水里了。鱼竿保钓多少斤？100斤以内都可以钓啊。对，顶住。有人说80加了，这条有80斤吗？
有的话打有，没有打没有。有没有80斤，兄弟们？这一条，有人说有80斤了，不知道这一条。对，扛住鱼竿。没有看到问题的，你多问几遍，兄弟，好吗？没看到啊？对，小心，又要发力了，立住，立住。有80斤了，这条有没有80斤？有的话打有，没有打没有。7.2米鱼竿7节。对，顶住，杆子先立住了。今天用的4.5米。我的乖，又发力了，又要发力了，往深水去扎了。对，杆子拔住，拉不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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住。我的乖嘞，太大了，兄弟们，这条。待会儿拉起来我们看一下。今天晚上过来钓了好几条了，钓起来的鱼都不小。对，慢慢往这边带，看看能不能把鱼先拉出水面。6.3米能好抛头吗？必须好抛头啊！哇，来了，那个位置水都浑了。慢慢往后退，咱们先把抄网先给准备好，兄弟们。对，没地方退了，后面。哇，拔住，拔住。对，又发力了，又发力了，扛住。哇塞，兄弟们，看到鱼了，看到鱼没有？1米多，看到鱼打，看到。钓不到100斤不睡觉啊，必须钓100斤以上。这鱼竿可以上小黄车吗？鱼竿在下方购物车里面用的金龙展寻龙钓鱼竿啊。对，加油！有人说125斤，有人说76斤是吧？99，什么99？你说鱼有99斤吗？99上鱼竿。那这个搞不了，大哥，这个是6H 的杆子，这个不是5H 的。对，先把鱼先拉起来，往称这边带，先把鱼先拉起来，兄弟们。我的乖嘞，就这腰力，你们说牛不牛？牛的话打个牛，牛不牛，兄弟们？牛的话打个牛。我的乖嘞，再次拿下一条龙趸石斑鱼，兄弟们。哇，这条大了。可以吗？漂亮，再次拿下一条。来，这一条拉起来称一下，兄弟们，龙趸石斑上称。走远一点啊，看一下，兄弟们，这一条69斤，筐子是20斤啊。2，修它，连杆下去就吃，攻住。哦吼啊，跑鱼，这条鱼要跑了，谁说的鱼竿99？手上鱼竿99卖给你都可以，还跑鱼，怎么跑啊？先不要打99，你等它吃牢再打。待会儿他们起哄都打99，那我都下不了台了。这6H 的杆子，这个不是5H 的。对，一口，别急别急，1、2，修它。这杆跑不掉了吧？再跑。这条鱼要再跑了，扣1的。腰力包括颜色都一模一样，不一样假1罚10，赔偿现金，就这么简单。我也是个钓鱼人，鱼也看到了，拿回家什么鱼能钓呢？100斤以内都可以钓。喜欢钓个草鱼的，钓个青鱼，钓个鲤鱼，钓个鲢鳙都可以去钓。钓小鱼有手感，钓大鱼不怕断。杆子有售后吗？虽然说今天你们是活动价拍到的，售后还是按照原价给你们去做，做到钓断包赔，终身免费配结，然后再带断竿险，再带7天无理由。售后必须要给兄弟们做好，这点可以放心。偏远地区的话不包邮啊，足尺寸吗？足的，手上用的是4.5米的，直飞3到5斤，100斤以内都可以溜鱼控鱼都能钓。说的这么好，倒是改价呀？什么倒是改价？改了呀？没有上车，上了，怎么没有上？写的500多，哪里改了？哦，500多抢完了，说好上20只，这直播间这么多人，我不可能亏钱上几千只呀，对不对？就没上车，没改价，别说没上车了，没有抢到扣个1，客服来。你把拍到没付款的订单踢掉，再加20只库存。
你们不要点进去看看3.6米，又看看4.5米，这样是拍不到的。也不说加20只，加20秒付款时间。3、2、1，改价，开抢，改了，赶紧去拍。下方购物车，主播手上同款鱼竿，现在去拍，不管你拍3.6米、6.3米、7.2米，都是99。6H 更加硬啊！鱼竿今天拍到6H19钓的，钓小鱼能直飞，钓大鱼不怕断。拍到的每一只都是跟手上一样的，全部官方正品发货。我已经拍到了。你要是老钓鱼人，钓鱼钓了几十年了，手里还没有一只保钓100斤的鱼竿，去拍一根7.2米，7.2米给你保钓100斤。我们家都是回头客，100多万粉丝，有一。老板抄鱼来，先把鱼先拉起来，包括能钓多大的鱼，大家都能看得见。我们怎么钓，你拿回家你就怎么钓。我们能钓多大，你拿回家也能钓多大。别人外面杆子吹得再好，现场当着你的面钓不起大鱼，那都是虚的。真正能把大鱼溜翻拉起来，这才叫好鱼竿，对不对？对的话打个对，兄弟们，自己来看大不大。鱼竿拍到6H19钓的，来拉起来上秤，没付款的订单取消。我走远一点，自己来看，72斤，可以吗？钓中5500。